现在不管哪个年龄层的男星都越来越爱护肤了。在最新的哥哥团综预告中，就曝光了明道、应小天等人的护肤流程，这手法绝对是专业的。90后的张新成更是做起了美妆博主，在线蒸脸，装备真的比女生还齐全呢。刚才已经加好了纯净水，不然的话这个机器容易起水垢，当然用蒸馏水也可以。现在我把它装上。好，开始。因为我最近很久没有化妆了，所以我就不用净肤模式了，我用一个紧肤模式吧。稍微的等一下，它就可以开始喷蒸汽了。稍微斜一点，这样大家看得比较清楚一点。完了，我怎么变成了一个美妆博主？我也没有想到。而邓伦更是直言，杨幂和 baby 都曾向他讨教过护肤的知识。啊，很多 baby、秘密他们都问我啊，我就不告诉他们。你说他们朋友很好吗？不是，他们可能觉得我比他们还好。果然，男明星精致起来就没女人什么事儿了。